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刚好到了我们十一层啊，是验证我们的成绩的时候了。我们来看一下十一层能不能跑得好一点点哦。Hello， 大家好，我是平。那我们今天继续来玩一下我们极速领域哦。那昨天自己在那个我的衣柜自己随便乱套之后呢，发现哎。这套真的还蛮好看的，我觉得我这样配真的还蛮好看的。只是这套的话呢，分数不会太高啦。我有时候会觉得，就是有一些我们那个极速领域非常好看的衣服，其实配起来的那个分数都不会很高哦。那我们这边的话，这个塞外元哥的那个弓我们也拿到了，就是我们那个什么。我们荣耀勋章那边拿到的那个弓哦，其实我觉得这一套真的蛮好看，我还蛮喜欢这样的衣服的啦，然后搭配这个法式哦，最近都还蛮喜欢这个婚礼套装的法式。好，那我们昨天的话呢，是跟大家讲说我们最近都在练图嘛，那最近的话，哲平已经把那个赛道又再刷新一点分数了，目前来说的话，哲平的十一层的成绩已经刷到了那个2分13秒23了吧？对，应该是这样，2分13秒23，所以就是努力这样爬，看一下能不能把那个分数爬高。你看这样的话，这套衣服其实出场只有89分啦，算蛮低的，蛮可惜的。那最近的话，应该都会一直跑图啦，然后把图的那个分数刷高一点点哦、喔。因为我现在那个进阶氮气出弯还不是100%能够触发哦、喔，所以就还是要再练。那100%触发，我感觉我这样的跑法应该也跑不到就是个位数哦。所以到时候100%触发之后呢，再去练一下那个其他人的跑法哦、喔。那也欢迎大家就是在下面留言自己的一些战法，好不好？嗯，都非常欢迎，都非常欢迎哦、喔。真的是很难触发，而且我后来去看那个，就是一些比较厉害的那个车神的他们的影片啊，他们那个赛道之王的影片啊，他们的那个贴弯都是几近是整个都内贴的，那个根本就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撞到哎、欸，我都没办法做到那种境界了。如果可以做到那种境界的话，时间应该会再缩短许多、喔。而且我有时候就是我进阶单机出弯虽然用出来，但是会用成 CWW 喷，会用成 CW 喷哦、喔，也是很麻烦哦、喔。基本上你只要一点点小失误，你的成绩就不会变得太好了。你看我们现在的话已经1分多钟，但这场话少说应该也只是2分16秒而已哦、喔。我觉得目前来说我的稳定值差不多在那个2分16秒那个区间，就是如果真的要出去跟别人就是对拼这张赛道的话，应该就是2分16秒，所以尽可能看一下能不能把自己拉高一点点。什么叫做稳定值呢？就是你虽然你的那个就是最佳成绩可能是2分13秒多，但是你平常能够跑出来的成绩，那才是最佳的成绩哦，就是你自己最稳定的值啊。然后我虽然能够跑出我们2分13秒，但是我的稳定值的话，差不多应该是在2分15秒到2分17秒之间哦，就是最慢也是可以跑到2分17秒这样子的感觉。所以大家去抓一下，就是自己的那个平均那个速度哦。而不是你的，就是最高速度比别人快，你就会比较强一点点，没有这种回事。因为你去那个多人的模式的时候，你会发现就是大家会撞来撞去嘛，然后你可能会稳定值会比较低一点点哦。所以基本上个人在单跑的时候刷的记录当然会比较快一点点，因为基本上就只有你一个人在跑，没人会来干扰你哦。哇，这边的话又撞了，这场大概也是2分15多吧，或是17，好 still。所以目前的稳定值差不多就是这个数字啊，所以就是努力的往下修一点点。我昨天自己单跑的时候，大概还是可以跑到这个2分14、2分15间哦，但是要到2分13的话，可能就是另外一个难题了。我现在在尝试看能不能把的那个全部的进阶单机入完都直接就是都用出来哦，然后再跟大家分享啊、哦。好，那我们就来排一下我们排位赛啊。在排位赛的时候呢，大家也可以给我这套衣服评分了。我觉得这套衣服目前这样搭起来还蛮好看的。我想说每一天之后的话，我们都来就是来用一套衣服给大家看，然后给大家评分算了。我觉得应该还不错，因为我衣服其实算还蛮多的哦。你看我时装一大堆，其实混搭就会觉得非常好看啦，所以大家都可以来评分哦。就当纸娃娃系统在玩了，有没有？完全不管赛车程度，完全都在玩时装啊，真的很好看啊，这个角色这样子。我真的觉得这套衣服真的很好看哦。好，那目前来说的话，我是在打那个钻石的那个声波赛了啦，因为基本上也很少在爬，我都在练地图，我们就来爬爬看吧，看一下能不能爬出一个好成绩哦。好，那我们这一场的话来到的是我们城市网吧啦，那基本上没什么跑过，所以就比较不知道该怎么跑，因为最近整个满脸的那个满脑子的地图全都是在那个十一层里面哦、喔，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能不能把那边技巧用过来哦、喔。那因为我们都是习惯跑干人地图啊，所以你会被撞得稀巴烂的话，
是一定的，因为基本上大家都在跑这多人地图，比较容易去习惯了。所以你在跑完单人地图的时候，还是非常建议大家多开几场那个排位赛来跑一下，不然你会很容易烂掉。哇，这个不习惯，整个不知道跑什么，但是好像还是有前三啊，还行。但战绩不知道够不够，感觉不错。被撞了一下，各种厕所喷，不没关系，稳定前三就好了。其实现在钻石位阶应该也慢慢的就是都是钻石位阶的人了，所以要爬应该不难。哎呦，这所有撞墙啊，蛮多人都会说，哎，哲平为什么你撞墙都还可以爬上去？我也不知道哎，我真的不知道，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撞墙都还可以爬上去，真是还蛮特别的。我只是都在打那个啊，老三跟老二战法，我都不会去抢第一名的，因为我没有那个能力哦。我都是就是努力稳打稳打拿老二跟老三的。你看我现在就是一直在拿老二嘛，基本上就可以很稳定的赢。现在一个小飘移，小飘移撞墙，啊，好险！这边一个快速出弯救了我，你看。就算练图练好，其实也没有比较厉害啊，说真的。所以我觉得啊，以我的自己身体来说的话，我跑完十一层，我一定也要跑很多场那个就是城市网霸，我才可以那个，我才可以就是把成绩再搞比较高一点点哦。不然其实真的手感问题啊，就是会不太好这样子哦。把秋名山ban掉好了。希望有人ban哈比人之旅啊，现在还不想要跑五星图。好，秦迷法兰西。没问题，我觉得其实大家一开始就是先挑一张自己喜欢的地图，然后先去把自己的手感练好，然后把自己的那个就是氮气出弯练好，这样就会比较好一点点。你看我今天穿这么漂亮，对不对？只有八九分，没完全没拿到最高分啦。我觉得其实蛮可惜的，因为有些很好看的衣服，它的那个加的分数就没有很高。不过没关系，我们之后还是会抽很多时装的，到时候再搭配一下。我觉得其实那些分数很高的套装啊，都太不灵不灵的，你知道吗？有点太瞎趴了那种感觉，就是有点很招摇了，就是该怎么说，就太绚丽了，太绚丽了。偶尔要换这种朴素的会比较好一点点。哇，等一下，撞得稀巴烂了，所以自己还脱飘哪一招啊？完了，像我们这种就是假车神位阶，就是自乱阵脚型的。前面跑一跑就会自己去撞墙，然后就死路。可是我觉得其实最近在练图啊，我的那个甩漂移的手感真的是变比较好一点点，比较容易触发了，蛮好的。现在这个位阶其实基本上，你只要跑好一点，你就可以拿前三了。说真的，就是大概车神他们都上去了，这边只剩下星耀尾的那些人。就是刚好是符合我这个阶级的，有没有？所以大家就会看着我好像，什么跟一些比较烂的人打没有？其实他们应该也都算是金耀阶级，还蛮厉害的，不要小看他们。因为我有好一段时间没有打排位了啊，都在练十一层。有啊，他们会啊，他们会这招的话，就代表他们是老江湖了，好不好？你看，这样我们就可以再拿一个前三，其实没有很难爬，对不对？好，这边就可以拿第三名，没问题。还是要去记一下那个跑法，现在满脑子全部都是十一层的跑法。哦，再一场。这时候赢的话基本上就升阶了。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刚好到了我们十一层啊，是验证我们的成绩的时候了。我们来看一下十一层能不能跑得好一点点哦。希望啦，不过这边的话呢，被撞烂的话应该就掰掉了。来看一下能不能跑出一个好成绩。最近都在练十一层啊，总算是给我渡丢啊哈。刚好在我们升阶赛最后一场。怎么看那么久啊？
好，直接被撞烂。好了，这边的话算是追回来了，还行哦，应该是可以啦，2分17啦，所以2分17的话到这边的话应该就还可以的这样一个感觉 ，OK。好啦，那今天的话顺利的爬到我们的转衣啦，那大家可以在下面给我这套衣服分数，每天应该都会换一套不一样的衣服来给大家评分啦，我觉得这一套的话真的还蛮好看的，希望大家会喜欢咯。那之后的话还是会一直练习我们的11层啦，所以你有一些11层的好的跑法或是一些比较好的一些战法的话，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哲平啦。好啦，那如果选电影片的话可以帮我点选择哲平频道看看电影，那每天中午12点跟晚上5点半跟晚上9点都会有影片咯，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啦。那么至于我们下面再见喽，大家拜拜喽。